欢迎来到骚麦娱乐综合频道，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，不要错过接下来的视频。这里是主要内容。迪丽热巴新活动又美出新高度了。12月23日，迪丽热巴现身广州参加品牌活动。从曝光的生图可以发现，镜头下的热巴依旧是女神范十足，就连造型都丝毫不输以往红毯造型，完美演绎出绝美女神的气场。不得不说，迪丽热巴颜值太绝了，单单是在生图状态下依旧是不输精修图。选择银色高开叉长裙加上貂皮大衣，披着挑染长发，则是演绎出华丽高贵范和绝美气质，简约又不失华丽大气。迪丽热巴华丽高贵范造型穿搭指南。造型亮点：同色系、亮片元素、修身搭配、高开叉元素、薄纱元素。对于华丽高贵风来说，在搭配中一定要使得造型统一，利用简约的风格下来映衬出高级感，进而展现出端庄大气。一般色彩搭配则是划分为纯色系、同色系和撞色系搭配，不同色彩效果则是由时尚单品之间相互映衬，进而使得造型更加完善和一体化。同色系讲究造型相互映衬，起到递进效果；纯色系讲究造型一体化，烘托出质感和高级感；撞色系丰富造型元素，打造出绚丽多彩。迪丽热巴这身造型则是选择同色系，从裙装到貂毛绒大衣都是形成了同色系风格，两者色彩一深一浅，起到递进的效果。这样既能保持造型同色系，还能使得造型更加一体化和高级感，打造出绝美范。修身搭配形成一松一紧，除了在色彩上面需要注意时尚单品之间搭配外，在款式上面则是遵循一松一紧或室内紧外松等穿搭风格，这样既能修饰出身材曲线，还能避免造型臃肿，进而打造出美感和舒适范。迪丽热巴这身造型则是结合了内紧外松的穿搭模式，既能很好打造出身材曲线，彰显出摩登时尚气息，还能利用宽松的效果起到遮肉显瘦，进而演绎出更多美感和减龄范，赋予造型绝美大气。亮片元素丰富造型，在色彩比较单一的搭配下，一定要结合时尚元素去搭配，毕竟时尚元素既能凹出造型，还能演绎出美感，使得造型更加吸睛和亮眼。特别是在结合了亮片元素搭配，亮片元素能释放出 bling bling 的光芒，还能演绎出华丽高贵范，分分钟展现出霸气御姐气场。热巴这身造型则是结合了亮片元素搭配，这样既能打造出新的元素，塑造出美感和时尚气息，关键是还能通过简约的穿搭风格赋予造型更多绝美范和美感。高开叉元素修饰大美腿，在搭配裙装的时候，还需要结合不规则裁剪。不规则裁剪一方面能够修饰出优越的身材，一方面还能打造出精致和美感，进而使得造型更加吸睛和大气。迪丽热巴这身造型则是结合了高开叉元素搭配，不规则裁剪下使得造型更加丰富多彩，还能很好修饰出腿部线条，演绎出性感美艳范。简约的风格依旧是打造出超模的气场，在生图下演绎出霸气御姐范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不错，请在互动评论区分享，让更多人看到并贡献想法。请点击订阅按钮更新我们的下一个视频。您的支持是我们创造更具吸引力的下一个产品的动力和灵感。祝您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